觉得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英文世界的工具人，就是他不是主角，他不重要，可是呢，你就会需要他。好，这样讲好像有点坏。"and" 这个字呢，虽然说它的中文翻译是在什么什么里面，但是呢，英文它的单字跟中文不太一样的话是，英文它每一个单字都有自己的属性。虽然说它的中文看起来好像叫做什么在什么什么里面，但是呢，它不是动词，它是介系词，它是一个介系词。那你说老师，介系词是什么东西啊？我觉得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英文世界的工具人，就是他不是主角，他不重要，可是呢，你就会需要他，就你有时候就会需要他，对。OK， 好，这样讲好像有点坏。OK， 好，但是方便理解就好了，这边我们就先不管这件事情。好，来。